什么声音啊？救护车。怎么会有救护车的声音呢？我在医院。徐律师，你怎么了？胃不太舒服，没什么大事。哦，那你好好休息，早日康复。你们俩怎么来了？哎呦，现在看着脸色好多了，还疼吗？不疼，啊，不疼那喝点东西吧。哎，好，不太饿。你不饿也得吃点。哎，救护车音乐试听，徐律，你听这个干什么？没事儿，最近换了一下音乐风格。哎呦，真新鲜哎！头一次听说换音乐风格能换到救护车警笛上去的。行啊，嫌自己生活太单调了，想找点刺激是吗？徐先生，有位姓阮的小姐来探望您。嗯，让她进来吧，谢谢啊。阮玉怎么知道的？哎呦，许怀松，你这个老狐狸啊！我还以为你听警笛音乐是在这找刺激，原来你找女朋友呢。收了吧，你拿去吃就好。那我拿走了啊。嗯，好。徐律师，你这2天是不是有点忙？什么时候会有空继续和我谈案子？10分钟后。啊？那我去开电脑。不用，10分钟后，你家楼下。不用这么急。不好意思，徐律师，让你久等了。因为个乌龙事件，金贵的许律师2天都没回我一个标点符号，我哪敢让您这尊大佛多等我1秒钟啊！上车，去律所。嗯。徐律师，你怎么到我家附近来了？从机场到律所，经过。机场到律所，经过这儿。啊，谢谢你接上我。喂，哦，张姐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许律，张姐在工地办案临时出了点岔子，我可能得过去一趟。那等你忙完，把我的行李送到公寓。哎，好。要不打个车？要去我家谈吗？要是不方便的话，就下次。我先回公司。方便，这边请。
小心台阶。人家就生了你2天气，你看你谄媚成什么样？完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许律师，请你稍微等一下。哦。许律师，请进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家没有男士拖鞋，你直接穿鞋进就行了。那是我之前视频做的地方。是我朋友来家里了。许律师，你要不要喝点什么？咖啡就好。速溶的可以吗？行，那你稍坐一下。刚才只想着别让大佛白跑一趟，忘了时差，应该让他回去睡觉的。每一次靠近你，谁虚梦，谁故意，怕被你看穿，又担心你不懂心思的隐秘，是字不答应，是言外之意，怎么我连呼吸都好像
我心跳的默契。不好意思啊，睡着了。喂。啊，刚睡着了，还没吃。挂了。徐律师，你还没吃饭啊？那要不要先去吃点儿？太热了。那要不点个外卖吧？哦，你不吃外卖？要不我给你做点儿，家里有吃的，你看看能不能凑合一下。不麻烦的话，不麻烦，你来厨房看看有没有什么想吃的。凑凑食材的话，可以做三明治或者意面，你看看想吃点什么？这个吧。看来你的胃还没有完全消化。想吃什么做法？炸吧。那你先去客厅坐会儿。水墨年糕不太适合炸呀，他应该是想吃苏式的猪油年糕吧？徐律师，我换成了苏式的猪油年糕，你在国外应该不常能吃到吧？谢谢。你怎么知道我是苏式人？哦，我了解过，网上有关于你的报道。你了解我做什么？就是对代理律师的基本了解吗？我也知道刘律师是杭市人。徐律师，你快趁热吃吧。好。吃的这么斯文，是好吃还是不好吃啊？你要吃？我不吃。徐律师，你吃吧，我先去洗碗。胃口倒是不斯文，看来今天炸得很成功。徐律师，你吃饱了？哦，我还没看。你这几天很忙吗？也没看微信。哦，原来不是故意不回消息，我就说嘛，不至于这么小肚鸡肠。
喂，怎么了？啊，猫罐头我放在厨房下层的橱柜里了。对。那你看着办吧。首先，他养猫；其次，他养猫不会给猫洗澡，所以会给猫洗澡的是。你是说，他家里还有别人？他有女朋友？也可能他平时就是带猫去宠物店洗了。不过你说这种情况也是有可能的。任玉，我需要睡一会儿。徐律师，你在这儿睡吗？要不还……这么快就睡着了？律师真是个高耗能的职业。Destiny has perfectly aligned. Leave my heart to you, even apart a while. And if that's not enough, bring me in your eyes. My world has colors I never knew. Love is all I believe you'll feel it too.哎呦，徐大壮啊，最近出勤率蛮低的哦，好像上次见面已经是半个月了吧？吃茶叶蛋，请你吃。哎，不是，昨天晚上吃多了，现在还不消化。吃的什么呀？到现在还没消化。炸猪油年糕。哇，生活蛮有情调的嘛。那是，苏式特色嘛。哎呦，自己给自己炸年糕吃，行啊。还真不是自己。有故事啊。任玉给我做的。谁？任玉。他为什么给你炸年糕吃啊？你们两个怎么了？当事人给代理律师炸年糕，很奇怪吗？不奇怪吗？什么当事人？什么律师？什么当事人给律师炸年糕吃？得看是什么样的当事人和什么样的律师。什么样的？反正不能是自作多情的律师。毕竟招人喜欢是种天赋。
把你包拿走吧，上班了。你刚才是不是骂我了？但我好像又没有证据。什么时候才能更新啊？我的电子榨菜，你快回来呀！写小说哪有不卡文的？这次不一样，男主的原型就在身边，怎么可能若无其事的写下去啊？相信作者是清白的了，现在就是好奇，这本书真是作者的亲身经历吗？好奇加1。这事闹这么大，现实中的男主角知道了吗？这个点还在工作的人，都是这座城市的精英啊！许律师，我收到邮件了，这么晚还在忙我的案子，辛苦了。倒时差，顺便。还不睡的话，我们谈谈案子。好，视频吗？语音吧。许律师，不好意思啊，稍等一下，我下去拿个资料。嗯，好。许律师。嗯，我在呢。那个，你那边下雨了吗？嗯，正在下着。那看来我们在同一片乌云下。嗯。许律师，我好了。好。那我们从第3段开始吧。啊，这一段是害怕打雷的女主被大雨困在了艺术馆，偶然间听到男主弹琴，有被安抚到的情节。在另外一本小说里并没有，所以需要拿出来讲吗？这2本小说里面，对于琴房的描写其实还挺相似的。琴房应该都长得差不多啊，你是不是忘了？忘了什么？哦，你是不是忘了把网换成 WiFi 了？你那边好像网不太好，我这边有点听不清。嗯，我已经换好了。啊，现在好了，能听清了。好，那我们继续。下一段里面，女主曾经当众拒绝过一个对她纠缠不清的男同学，让对方不要打扰自己学习。而男主也正是因为看见了这一幕呀，不想影响女主学习，所以才一直没跟女主表白。对，我看写诗人发表的内容里还没有写到男主不表白的原因，这一块应该没有撞梗吧？但是这个设定会有点不合理啊。啊？我编的不合理吗？可是高中生最大的烦恼就是学习了呀。除了这个，男主还有什么原因不表白呢？不是每个高中生都那么幸运。哦，是我说的太绝对了。那这个设定不会影响到诉讼吧？没关系，我就是提醒一下你，小说不是还得继续更新吗？所以早点理清思路，恢复更新，舆论才能往更好的方向去发展。
是啊。雨停了。下这么大的雨，早知道今天就不来喂猫了。是他吗？许怀颂，你身上干净耀眼的少年气，晴朗了我少女时代所有的雨季。喂，爸。哎，好，我现在出去。我这的雨也停了。那我们继续吧。啊，好。蓝月，许律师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昨天晚上不小心睡着了。你怎么没挂电话啊？那时候我应该也睡着了。哦，
那我先挂了。